是无血无泪哈，而且非常的笨拙，居然连一个最基本的救灾作秀他都不会做。那你知道这场地震已经发生多久？已经发生7天了。一个礼拜。那全世界按照这个高市自己的说法，有40几个国家以及地区哈，这个表达这个慰问之意哈。那但是你自己身为这个灾区国家的这种元首首相，你居然隔了7天以后，如果不是舆论的压力来讲，我看你根本就没有想要到熊本这个地方去探灾哈。那去那边你只是打个卡。穿个衣服，照个拍，摆个拍，照个相，你就走人。欢迎回到节目现场，我们持续带大家来看哦，日本熊本的地震，发生在7月28号那下午的时分哦，现在造成是38名的日本人死亡。那当然，大家持续关注的也包含是高市早苗，因为呢，他也首次的来访问灾区。好，我们看到这张图哦，它是在直升机上哦，这个上空视察核实悼念。好，所以相关的影片也出来了哈。那高市早苗在熊本地震过了将近1周哈，就3号的时候首次进入灾区啊，他是搭乘直升机从空中来视察永旺商场跟日本制纸八代工厂等地哦。那也在接近多位罹难者所在的地方反复的核实悼念。好，那当然，大家有发现他的衣服吗？他衣服穿的是什么呢？其实是防灾服哦。所以一文看到啊，就说啊，高市终于穿上防灾服了。好，因为刚才说到嘛，7月28号是熊本地震，29号啊，高市早苗出现的时候，其实还带着珍珠项链，当时就引发很多日本网友的不满。好，但是现在日本网友对于他的首次进入灾区哦，还是不满意。好，因为发现他啊。有到这个直升机上，也有到避难所来跟大家握个手。那有人就说啊，他到灾区拍宣传片哦，或许只是匆匆一瞥以这个避难所就走了。所以大家在舆论上面对他还是相当的不满。好，更接连发梗图来嘲讽，说高市那种居高临下的态度啊，怎么样掩盖不住，还是别干了比较好。好，这是日本网友啊在网络上对高市早苗的讨论。好，那甚至现在很多的熊本的民众啊，家没有了嘛，所以他们必须要到避难所。结果啊，日本人就说啊，你看我们都是这个打通铺哦，睡体育馆地板上，然后还用瓦楞纸来当做纸板、纸箱隔板，还吃冷掉的饭团。他们就对比了，不管是韩国或者是台湾，甚至是意大利，其实啊，还有帐篷以及慈济的隔间。那这样一比较之下，有比较就有伤害嘛？他们就说啊，到底我们每年缴的这么多的税收都用到哪儿去了呢？好，所以你看到马上有人做梗图啊，说啊，你高市早苗支持度下落的原因是什么？就是说啊，人家搞不懂内阁支持率下滑的原因啦，然后就放了一个人物手持着熨斗，那这熨斗啊，在日文当中有烫平抚平的意味，就讽刺政治人物想要把丑闻抹掉的模样。好，那现在呢？美国跟日本之间的友谊到底如何？好，最近有一个经济事件引发全球人的讨论，好，就是呢，美国护盘日元哦。但是呢，现在大家就说，这该不会又是个新的广场协议吧？因为美国财政部数据显示，截至5月底，日本持有的是1.14兆的美元美债，是持有美债最多的外国国家。所以，为了防止日本抛售美债的筹资哦，从而冲击到长期殖利率，这是美国被迫下场要来护盘日元。那贝森特则说啊，针对美日联手干预汇市，要遏制日元无序的波动一事会毫不犹豫的再次采动行动。那至于7月31号曾经动用 FIMA 的机制，让日本筹措买进日元所需的资金他说无需直接抛售所持的美债。那路透就报道说，消息人士说啊，美国财政部最新联合日本政府一同买日元来撑日元汇价的行动啊，是透过抛售欧元来完成的。可能史无前例，那也暗示撑实日元可能变成国际主要央行的联合行动。但是美国国务院现在还缩减了驻外使馆，撤除了日本名古屋等5个外站。那日本当然是希望跟美国当好朋友嘛，那当然大家就说，那你在第一岛链
就是很甘愿做马前卒哈。那补足水陆两用的飞机缺口，现在美国军媒提倡说应该向日本来采购 US-2。US-2 是两用飞机，它目前是少数能在高海况开阔的海域稳定作业的水陆两用救难飞机。美国应该向日本来采购用于争议环境下的后援之情，还有在第一、第二岛链内移动的一个前沿部队。那目前看起来啊，这个日本解禁杀伤性的武器出口啊，被中国媒体认为是在提升美日盟盟当中的筹码，固化美国介入的立场，那来增加美中妥协的难度，图谋就是三海联动的围堵网路，要全方面的遏制中国。那日本防卫省则说啊，这个解放军的人海级导弹驱逐舰，还有鲁阳3的这个导弹驱逐舰以及补给舰，他们3艘有向南西方向航行于对马海峡，海上自卫队随即也派出了白鹰号炮艇跟 P-1 海上反潜巡逻机来进行监视，还有情报的收集。好，那当然现在整个台海的局势，包含日本跟中国本来就敏感了，那现在如果再加上美国介入的话，恐怕也是持续有很大的僵局。好，我们看到一开始的高市早苗，他到了日本的熊本的这个直升机上双手合十，那当然大家现在对他的反动也相当多。我们先问将军怎么看？高市真的是无血无泪而且非常的笨拙，居然连一个最基本的救灾作秀他都不会做。那你知道这场地震已经发生多久？已经发生7天了一个礼拜了。那全世界按照这个高市自己的说法，有40几个国家以及地区这个表达这个慰问之意那但是你自己身为这个灾区国家的这种元首首相，你居然隔了7天以后，如果不是舆论的压力来讲，我看你根本就没有想要到熊本这个地方去探灾那去那边你只是打个卡，穿个衣服，摆个拍，照个相，你就走人。你知道这个首相这个元首到灾区去有多重要？因为我个人参加过好几次的救灾，包括到台湾911地震，还有重大的莫拉克台风的风灾，我都曾经参加过，所以我很清楚这个首长到这个地方它的重要性。他不是去那边摆拍，他很多工作要做。因为你知道一个灾区里面有很多的情形，譬如说是你要有医疗，对不对要有救灾的机具，要有搬运的人力要有这个食物饮水这些还有生活必须要用的物资甚至于要有水电，有这么多的资源但是这些资源都是分别在政府里面各个不同的单位里面，譬如说是人力来讲，可能来自日本的自卫队这个交通方面来讲的话可能是交通部道路的维修还有一些救灾的消防的资源可能是内政部，所以有这么多个单位需要有一个整合的人。这个整合人不是你高市，难道你要推给别人吗？你要推给下面的人吗？那你当然是主官在那个地方，当然这种效率会更好。所以高市，你这7天没去，我们看到日本灾区发生什么情形，连我们在台湾都知道。这个有一个妇女，因为她不敢回到灾区的房子，因为那房子到底是那次7.1的地震是前震还是主震，大家不晓得，没有人敢再进那屋子。这个很多灾民那时候都睡在外面睡在外面。那天日本真的是屋漏偏逢连夜雨发生地震之后还发生高温。你知道熊本这边现在的温度到达几度吗？到达摄氏41度这么高的高温所以老百姓他不能进屋子他在外面他有什么？有一个妇女她躲在汽车里面，她躲在车上休息嘛，被热死了，就被热死了，中暑死掉。那甚至于有很多的灾民他住在现在因为不敢回家，他就收容集中在那个大的那种体育馆里面，但体育馆里面也没冷气，所以里面是非常闷热、非常痛苦的，跟活在地狱里面一样那高市早苗，你现在坐个直升机，你去那边摆拍，不免让我们想到一个人坐着云豹的甲车去看水灾那双方来讲有异曲同工之妙。那我们看右下角这张
图片这张，日本虽然想要山海联动，但是解放军可是一个比一个凶。这次的这几艘的舰队巡航，你看我们现在看到它从这个北边穿过对马海峡，要回到它的母港青岛。但你知道之前它走了什么路线吗？它跟中俄联合巡航，在7月13号的时候从青岛那边出发，第一站通过宫古海峡。大家想想看，宫古海峡就是你日本不是想要封锁中国第一岛链啊？中国想要从宫古海峡出来吗？第一站到宫古海峡，第二站你知道它要到哪里？冲之鸟屿，日本最南端。日本说那个岛礁不到一个篮球场那么大，他说那个是岛那解放军说那个是礁，就解放军到这边来以后，这几条军舰在那边做实弹射击，打给你看。完了以后到硫磺岛，硫磺岛就是第二岛链。第三站到哪里？到佐遮岛。佐遮岛是什么？是这个日俄两国北方四岛争议的岛屿，他特别到那边去。那现在这个巡航结束了，俄罗斯他就回他的这个母港去了那中国机队继续绕过对马海峡，等于整整绕了日本一圈，所以这个对日本的威吓的力道是很大的。好，赖老师怎么看呢？一个领导人当老百姓越来越讨厌他，民调支持度一直往下落。有2家日本的民调已经对高市早苗做出来的民调是跌破了50%了。普遍性的民调都往下降不满意度越来越高的情形下，高市早苗如果再继续作秀的话，只会引起网民，只会引起选民对他的越来越不耐烦。是，所以我们看到负评会越来越多，如排山倒海这样一直涌出来，这个就代表选民看到他的行为，认为这是在作秀。那也就是说，现在是灾区，是需要帮助的，你还来作秀，那就厌恶上加厌恶了。所以当厌恶加厌恶的时候，那股不满的情绪就会喷出来了。所以我们看到高市早苗为什么跑去，他认为说，哎呦，我已经跑去灾区要去帮他们了，怎么骂我骂得更大声呢？这就是因为他在摆拍，他在作秀。所以灾民也好，非灾民也好，看到他的行为就越看越讨厌，越来越厌恶。所以他的现在的情况是一举一动、一言一行都会让选民厌恶。我觉得这个政治人物最怕的就是走到这一天。对例如说你要问说你民调支持度为什么低，我也不知道。你要说你不知道自己的民调支持度一直往下降了，那你糟糕了，你完蛋了所以这样的一个一直在作秀的人，靠着过去的那种非政治风格的这样的一种领导人，我们看起来他在日本，我觉得他的前途暗淡，他大概差不多完了。美国跟日本如果真的搞一个新的广场协议的话，那日本就完蛋了，因为当时第一次的广场协议就造成我们所谓的日本的衰败的30-40年，失落的30年。对，失落的30年。如果真的再来一次广场协议的话，那就再一次的失落30年。那我个人认为，这根本不可能是广场协议，是美国跟日本在忽悠我们的投资大众。这个投资大众千万把那个口袋放好，不要随便进场日币或是出场日币。为什么？我们看美国跟日本，尤其是贝森特演一场戏，故意拿一张白报纸露出他的手稿，对不对？那个拍给这个故意给媒体看。他说他用欧元去买日币，用欧元把日币炒高。那我们就问欧元有没有贬值？没有贬。那日币快速的升值了2天之后呢，今天又开始贬了，157.6。观众朋友，很快吧？在2天搞不好又回到160了，又破了160。那日本跟美国的所谓的心理防线再度的崩溃了以后，那日本的经济怎么办？它手段并不多了，唯一的手段就是卖美国政府的公债吧。可是你日本高市早苗敢卖吗？而且美国看起来也是不想他卖所以才会先出手来帮助日本，看可不可以救起来。好，聂老师因为是财经专家，这个你一定最懂。我可以分析深入，但是我先讲一下高市。好，高市刚开始的运气真是好，到70多%的支持率。为什么呢？刚好前几年真的对岸的崛起，太多的陆客到了大陆，的确他们不喜欢保守保护主义抬头，右派势力增强。大阪事件、板桥事件、东京板桥、大阪事件，大家去查一下，使得高市真的拿到高票。可是你知道，他这个人呢，就是思想比较传统，缺乏弹性，然后行事很强势，不易妥协。
最重要，他一开始行事风格就很奇怪，他一直在立场非常激进，造成了国际对立，尤其对对岸的一些话语中的不妥协，造成人民开始有点反悟。而且呢，当然很多的经济政策错误，通膨越来越提高，最后呢，在他们的议会中的争议法案也讲不清楚，搞不定，也说不明，所以他的支持率已经变死亡交叉，跌到了甚至到最低到41%到50%之间。这是不是一个很大的明显？知道他现在出了什么问题？我今天讲一下，我可能比较熟知这一块。光协议在1985年9月22号，当时是将近3倍，将近3倍涨，就是说1比300跌到1比100多。我必须说明，当时日本太强了，资本财、汽车、电器全球畅卖，美国人都用日本的用不坏的商品。那个时候打击的是因为它的 trade surplus 太高。打的是这一次打的完全跟那个无关，这一次是打 US bond， 因为这一次是两边的共同利益。对日本来讲，从160几，从120到160几，它回到150几是正常，它要回去。但是以现在日本的经济状况很难回去之下，美国现在担心一个问题，就是日本现在要做一个动作，因为中国可以这样做，它可以跟你这个美国对坐，把我的这个债权退出。2008年的时候，中国已经超越了日本，成为第一个美国的长期债的债主。那时候超过它6600到8000多亿，现在两个都1兆多，最高的时候是这中国在10年前它慢慢出多，现在只欠6000多亿。日本它没有办法完全得罪美国，因此还在1.1多兆。这时候美国生怕它已经喊出个讯息说我要收回，也就是我要 get more 这个 US dollar， 我要更多的美元，所以我必须要买回我的日币。你知道这是一个问题，就是要让它回收。这时候美国怕了，因为美债现在很可怕哦。各位想想看，美债第一，它现在从去年30到36到今年38、39，年底到40多兆，它到45兆，可能就是一个国家债信的一个最大的关口危机。因此，它必须做一个共同利益的调整，所以他们做了一个协调的干预，这叫外汇干预，这个非常严重。也就是他告诉日本说，我们一起来，我们现在用另外一种币值欧元。我们把欧元来释放，他很聪明啊，卖欧元买回你日币，这样你日币就多了，你就会回升了。的确，从160几，那是已经40年的最低点，就是从广岛协议嘛，1985、86之后的最低点，那时候160几到120，回来之后拉到150几。我跟你讲，刚刚讲对了，又回去，是因为市场的一个 drag 的力量很大，因为市场这个要讲要花很多时间，最主要是有国际的投资客在那边炒作，他知道政府要对坐，他会跟你对坐。你知道国际投资者很厉害，他们恶意的做空。这个比较复杂一点哦，对，所以我们找一个时间再来讲汇率问题啊。我再慢慢跟各位请老师好好的帮我们解析一下。好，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现在美国跟伊朗，很多人都说哇跨博啦哈，一轮马跨博因为打打杀杀，然后又停停打打，然后讲了好多个月哦。那现在啊，法尔斯通讯社这是伊朗的媒体说，有一架 MQ-9无人机在赫姆兹海峡上空被伊斯兰革命卫队的空天军先进的现代化防空系统拦截，而且击落了。但是目前没有看到美方的回应。但川普到底会不会有新的噩梦？说啊，伊朗现在有一个新战略，也就是不再追求跟美军正面决战，而是改掐航运跟能源命脉，让美国跟盟友付出代价，要逼华府在谈判当中让步。好，那是不是真的美国打伊朗没招了？因为CNN 就爆料说，美军有发信来求助部队，要征集创意的点子来惩罚德黑兰。好，如果走到这程度啊，也看起来啊，真的是穷途之末了齁。好，那美国扩大制裁中国大陆的企业啊，说啊，瓜子跟水饺也上榜了。好，这是美国的国土安全部宣布啊，要对40多家的中国大陆实体来增列所谓的维吾尔强迫劳动预防法的实体清单。好，原本是144家，后来又扩增到187家。结果这名单里头啊，还看到说什么制裁了恰恰瓜子，然后这是中国的一个品牌，还有思念水饺。所以我刚刚还在跟这个制作单位笑说，该不会这个瓜子是维吾尔人种的吗？还是水饺是维吾尔人包的？好，不知道。好，那但是现在网友也戏称嘛，难道是怕嗑瓜子伤了美军的牙齿吗？还是怕美军吃了水饺思念家乡呢？好，所以以后
这个以后谁买稀土，我都必须让他们去新疆买。好，那我们也看到川普在跟伊朗战争的下一关究竟是什么呢？外媒现在揭露说啊，习近平似乎正在太平洋布下新的战略陷阱，试图要制胜美国跟其太平洋盟友。解放军不只要封台湾西边，更要把战场推到台湾的东边。好，菲律宾海一旦被航母压住，美日援军都还没进场，就可能先被北京挡在门外。好，所以美国是说啊，恐怕会遭遇到习近平的太平洋陷阱。好，那这样子的外媒报道，不就再度的强调美国不一定会来吗？吼，那美国媒体也说，2025年全球的核电发电量达到历史峰值，那增长几乎全部都靠中国。好，那川普现在到底是不是蛮自肥的啊？我们先看到他是想要分享贫困补助个资，就遭到美国多州跟团体起诉阻挡。加州的检察长就直接讲啊，川普就利用了一项在确保儿童不挨饿、帮助贫困家庭重回正轨的计划来进行大规模的监控行动。这指控蛮严重的吼。那川普我们知道啦，他也是大刀的改造华盛顿啊，像是白宫宴会厅、巨型凯旋门都有，结果引发了美国公民团体的抗议。那川普的连霸自家高球的一个冠军赛说啊，他们有举办一个俱乐部的锦标赛以70杆成绩他都拿下了冠军，然后多次都是老年组的冠军。结果现在有美国的体育作家就出版了《作弊总司令》，他就是要来嘲讽川普历年作弊的争议。好，我是觉得这个老年组冠军嘛，没写了那就是自嗨嘛。结果现在居然还有人为此来反他，写一本书可见川普多顾狼玩。好，那刚才看这个伊朗声称他们在荷姆兹海峡上空击落了 MQ-9的无人机。好，现在战情的氛围我们真的也无从说起因为真的太纷乱了。但是将军还是帮我们解析一下。我想说，这个当然大家看起来是很纷乱了这个川普一下子放话说要发动第2次世界大战以来最大的轰炸，但是没想到隔不到24小时，他马上自己又喊卡那川普这样子反反复复，一下打一下不打，总共有媒体替他算过，总共有8次之多所以难怪大家看不懂8次之多。那有媒体讽刺他说，他应该可以得诺贝尔和平奖，因为他制止了8次的战争。好讽刺但是虽然这么复杂我想说，用我们如果站在制高点来看川普美伊这场战争，你大概就可以了解了美伊这场战争现在很明显的，美国是在做一个所谓的战略退却，他准备要退却了。我们经常讲嘛，从战争的泥淖里面要拔腿出来。那伊朗在做什么？伊朗来讲的话，正在做战略追击。那伊朗战略追击的目的是什么？打仗不是请客吃饭，你要跑，我一定继续追着你屁股后面打，打到什么？打到你的达到我的目的为止那伊朗现在发起战略追击的目的是什么？当然，第一个目的，它就是要控制所有荷姆兹海峡，以后管理权归他，他要在谈判桌上面跟美国要了更多，这是伊朗现在发起战略追击的目的。那美国来讲的话，战略退却，你知道我们军事打仗的时候，你若要跑，你不能拔腿就跑啊！你拔腿要跑的话，敌人在后面会拿枪追着你扫射，你跑不掉啊！所以你一定要先这个一轮佯攻过去，一轮炮火打过去把敌人堵在后面。这时候第一线部队赶快撤退起来跑但是美国现在也在做这种动作，但是他们那个炮是川普的嘴炮川普用嘴炮去轰伊朗，想要用嘴巴吓唬伊朗，然后掩护部队能够转进撤退。大家看，不就是这回事吗？所以他连喊了8次就是这个要从战争泥淖里面脱身。我想这样讲，应该各位就比较清楚、比较明白。那关键在什么？关键是中东波斯湾这些国家的态度是什么态度？其实波斯湾这些国家来讲的话，我认为他们是深受其害，因为现在就像是什么？你知道以前有一场战争中俄战争在哪里打？在中国的东北打，日俄战争在中国东北打，倒霉的是中国嘛？所以你们2个国家在我国土里面打仗，然后这个造成我这个损伤，老百姓家园的破损损害，人民的伤亡，经济的疲顿。现在美伊战争在哪里打？在中东打，那倒霉的是不是中东这些国家？所以我想大家就可以理解为什么中东国家现在开始会有一些反弹出来。那有一些国家
就不希望说美国你不能再继续打下去哦。美国其中最明显一个国家叫沙特，因为你在这边打，让它的油没办法卖出去哈。像科威特，美国有很多的科技巨头在那边投资，譬如亚马逊的这种它的资料运算中心在那边也被攻击了哈。除了亚马逊之外 ，Meta 或者是 NVIDIA 在这些的基地都被攻击了，对这些国家当然是损失。所以你就看到沙特就出来讲说，你美国你不要打了，哎。沙特讲这句话，刚好给川普一个很好的下台阶啊，因为是这个沙特拜托我叫我不要打，所以我才停止了这次2次世界大战以来最大攻击。如果这样讲，大家去看这个逻辑，应该就很清楚，川普现在在想什么，中东为什么是在做什么，然后伊朗想要做什么，应该就比较清楚了。是，赖教授怎么看？我觉得美国跟伊朗现在就是双方都在耗着啊，就是看谁耗到最后一刻啊。这种耗着对于美国来说，目前的情况已经处于越来越不利的一个情况。例如说，对于川普来讲，他原本最大的支持者是 MAGA 里面最重要的一个媒体就是福斯电台。可是现在福斯电台内部里面也已经出现了对于特朗普的，就是对川普的中东对伊朗的政策有了很多的质疑声，而这个质疑声不是只有一个，而是5、6个。而且都是非常有分量的主持人，他们都已经在质疑说，川普为什么要打这场战争？你的目的是什么？你达到了什么目标？你好像什么都没有。我们一开始就问了，对不对？所以现在他被他们自己的人越来越质疑的时候，这个对于他的基本盘是会松动的。所以我觉得川普目前的苦恼是，他内部里面 MAGA 的基本盘一旦松动以后，他在共和党内的领导力跟影响力就会往下走了。为什么？因为共和党的这些人，他们知道他们需要的是 MAGA 的基本盘。MAGA 的基本盘的特点就是，我不能够让你赢得选举，但是没有我，你一定赢不了因为你还需要其他的支持者加进来。可是它是它的基础，例如说3、4成的基础，可以让他这个有比较好选举。那如果他的基本盘一旦对川普松动的时候，那些共和党的议员对川普不满的就会开始出来了。所以我们看到为什么川普的很多的法案在国会里面，尤其是跟伊朗有关的法案，都会有这个共和党人倒戈，这就代表他的内部里面也开始呈现分裂了。更严重的地方是在于他的军事高阶的将领，在这个部分里面，他们的分歧也越来越白热化了。有人主张就是打不下去了，要结束了；有人主张给他最重的一击。那我们看到，就这2派的一个主张中，使这个内部的分歧都白面化以后，川普就不耐烦了，就说你们到底搞什么？你们给我一个答案嘛！你们到目前为止打了这么多个月，到还是吵到现在。那连白宫的政治，你看范斯他是主张不要打的，所以白宫内部里面也分歧，军方内部也分歧。那这样的情形对于川普来讲，解决这个伊朗的问题是越来越麻烦。所以我个人的观察是认为，川普现在真的是骑虎难下，因为怎么样全身而退，时机都已经没有了。本来 MOU 签完了以后，这个谅解备忘录是让川普有一个下台阶，一个很好的一个机会，但是他把它搞砸了。现在大家都看得很明白了，伊朗的3个要求一点都没有让。请问一下，川普在完全不让的情形，他如何跟伊朗达成一个协议？对，这个很奇怪啊。对啊，所以我们还是持续看下去了，但不知道到底会不会有结果，还是就突然有一个其他的转折。聂老师怎么看 ？OK， 有一件事情呢，纯属事实，但是它不是虚构，但是呢，是我看我小孩的问题。就我常常叫我小孩练身体，就打我们来打架。但实际上我拳头绝对比他大，我要打他很快制服。可是我发现他一毛起来乱打小学生他会乱丢东西，我害怕了，你知道吗？因为我发觉我打第一个我会耗元气，我年纪大了，我很容易一打会有内伤。美国很容易耗不起，他的加油站绝对打不起。小孩子如果他疯狂起来，他乱丢一些小东西，他的牌什么的，我旁边家具都很珍贵。每一个都很贵，我吓到了，你知道吗？所以骑虎难下，川普早就taco又taco，早就骑虎难下了。我一直开始把它各有4个最主要想要的。美国要什么？第一开始就是要限核武，第2限飞弹的发展，第3限代理人继续支持，第4限你控制荷姆斯海峡嘛。请问你哪个达到？前3个都放了都没谈
就是不希望你来控制荷姆斯海峡。伊朗还知道荷姆斯控制，我将来还能赚钱，你知道吗？还可以收费。而对方伊朗要什么？也要4样，最后是最后的嘛。我们讲最后太多是谈判，最后我们讲浓缩15项到4项。第一个，你永远停战，不要再打我，而且要有国际保证。你做了一半，美国做一半，是美国让伊朗不敢相信你会真正做。第二个呢，他要你解冻他的资产。当时川普也讲了，还安抚他的玛卡说：“我解冻他资产是要来买我们美国的东西，农产品。”自圆其说，他也做假的，伊朗也没办法接受你这个做一半。第三个，减经济的制裁，过去从欧巴等等的经济制裁，你根本讲一套做一套，伊朗不敢相信。最后一个讲爆点，我要控制荷姆斯海峡，这时候完了，这2个强棒啦。美国我绝对不让你控制，另外说我就是要控制，请问一下，他们能达成合意吗？不可能嘛，所以他只能骑虎难下，他又消耗战打不起，请问川普以后怎么办？我一直在想这个东西呢，俄乌战争其实大家都看得那么久了，一开始以为没事，就打了那么久。结果川普他这么的信心满满，自以为大，又是一个霸主。一开始你知道吗？他用各种的霸道模式去做了他要做的动作。2月28号一开始在谈判桌上的4个条件，他以为说我讲你是不是马上接受？不但没有接受，到最后句句让步，到现在走到了这个步骤，我觉得真的是很糗了我只能这样讲他这次又这个宣布取消大规模的攻击，什么进行良性谈判，我跟你讲。探查事件真相，掌握政局变化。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持续加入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英文。节目一开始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首先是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淡大财经系教授聂建中老师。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好，稍后厉正杰将军也会来到我们节目现场。我们带大家先来看到昨天也就是2点半左右一轮也在这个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手机有一个警报响我当时以为不知道是哪里地震结果后来一看才知道是国家警报在预告下礼拜1的一个这个演习所以你可以看到在昨天的2点多的时候，同样行政院长卓荣泰也出现在了一个会场他致辞的时候突然也发现了这个国家警报响，所以他拿起了手表来看，他看起来蛮一头雾水的，而且还问说这是台湾的警报吗？主持人比他更了解说这个是演习的警报，要大家不用惊慌。奇怪这不是国家警报吗？虽然不是地震，那不是地震都是好事，它是一个预警的国家警报的话，怎么连行政院长卓荣泰都不知呢？结果不止卓荣泰不知包含全动署也不知 NCC 要发预警的警报。但是洪孟凯就说今年很奇怪这个还要预演的预演，警报的警报，这反复多次就会让大家觉得这到底持续扰民的用意为何？紧急通报系统照理来讲非紧急状态是不能滥用，会削弱警报系统的可信度跟民众的危机意识。所以有人说这到底是警报还是预告不能乱发呢？你看到 PTT 的问卦，大家就说全台手机警报发一次要多少钱呢？警报顾名思义就是紧急的时候才能用吧。有人就说乱发警报除了扰民，还有没有其他的费用如果简讯一则1块，全台有多少手机会收到呢？那警报是可以这样玩的吗？所以网络上大家也是虚报说党还说被删预算没钱，事实证明钱还是太多。还有人说上次疫情简讯还说厂商会付，结果台湾价值是无价的。还有说为了选举不择手段。因为呢在2024年1月的时候，我们也曾经发过一个简讯警报当时是说有飞弹嘛绕过我们的上空，引发大家很紧张后来好像证实是飞行器嘛也差蛮多的好，所以你看大家有人问演习预告用警报声是干嘛？害我以为是地震。而且他人在南部，他说你说8月10号是中部，8月13是北部，我在南部，你发给我干嘛嘞？所以大家说大家忘记上次总统选举前几天发的火箭经过台湾上空让民进党吸了不少票，所以是不是因为选举年，所以有一些
这个其他的招数呢？哈，好，那我们现在也看到啊，吴钊燮，好，那他是首次当了现在的这个总统府的这个应该是国安会的秘书长之后，他接受了访问，好，他说啊，台湾正分秒必争的建构这种非常关键的无人机能力，好，说会增加台湾面对中国侵略时的嚇阻力。说战争之所以发生哦，是因为政治失败，那也不希望威慑在台湾的案例当中失败，所以啊，他不断的强化说啊，台湾哦，现代的战争是不能没有无人机的。好，但是吴钊燮又特别讲说啊，哎，中国的威胁其实已经横跨了第一岛链。他说他乐见日本跟菲律宾啊持续深化安全合作。他说这是对中国扩张主义的自然反应，那也显示区域各国比以往更严肃的看待中国的威胁。好，其实看到吴钊燮啊，特别讲到日本跟菲律宾，一轮就有一种感觉哈，因为之前我们不是曾经也讲到日菲在我们的台湾东部来划界 EEZ 哦，那赖政府哦感觉不要不紧哦，现在吴钊燮已经有所表态啊，乐见。哦，人家乐见日菲哦持续深化安全合作。好，所以不管你是不是在台湾的东部海域，还是在南海的这个区域哦，我们都乐见他们持续的做一些有的没有的事情就对了吼。好，那吴钊燮还说啊，中国大陆在周边海域哦大量部署海军、海警等等，那也将侵略性的行动包装成例行执法。威胁范围不仅于台湾，还横跨了整个第一岛链。他说，台湾乐见周边国家比以往更加严肃的看待中国大陆的军事威胁。好，那吴钊燮有了一些想法讨论之后，我们现在也看到美国的印太司令也突然在这时候发声了。他说什么？他说以实力而非对抗。嚇阻中国，他就说不允许任何国家主导印太。他说中国跟其他国家的胁迫行动正挑战的印太地区的稳定。他说美国是透过实力来嚇阻中国，而不是透过对抗。但美国也不会允许任何国家主导印太地区。好，也就是说，美国也不会插手主导印太地区吗？好，因为印太地区美国不算是这边的国家吧？好，那大家有一些不同的问号。好，那梅雨老师是不是也伸手影响我们国防呢？为什么讲梅雨老师？因为之前常常会看到一些比较外国脸孔嘛，有人就戏称说这是驻台的梅雨老师，说现在暴增。好，那顾立雄也罕见的有所回应。好，我们看到下面这个图是2025年7月18号，我们 TVBS 独家就拍到说前美军上将司令有随着国军的部队来踏访淡水河防。好，那2005年的汉光41号演习也看到一群这个外国脸孔的。好，在最近很多的国军各项演训当中就可以看到很多的美军跟美方的顾问人员。好，外界就戏称是梅雨老师。那当以前军方都会说这个是涉外军事交流，依例不予证实来进行回应。但这次我们的国防部长顾立雄不是这样说呢，他很罕见的回应说台美军事合作交流比大家想象的还要多过去民众看到的梅雨老师只是其中的一部分。他这个说话有他的用意存在那当然是不是现在要告诉大家说哇，美方对我们持续挺到底好，是不是未来我们真的发生事情就等待美方的援助啦？别这样想你看我们在野党立委确实也觉得美方到底愿不愿意协助我方如果有协助是好事啦，但是顾立雄刻意释放这些讯息没什么意义，因为如果台海发生战事恐怕还是得靠自己其实川普早就说了大白话有9500英里到这边很远呢，美方怎么可能会来？好，那当然选举到了，这警报是不是狂响呢？将军昨天也接到了吧？接到了。对，所以大家就好奇说，现在的这个状态是不是因为选举年，所以有这样子的操作？我觉得这个昨天这个警报，等于是真的是警报中的警报，演习前的演习为演习而的演习，真的是莫名其妙到极点。除了扰民之外，没有其他太大的意义。那为什么这一次要做这种降速演习？除了扰民之外，我觉得
因为你知道，所有演习有一个逻辑哈，演习就是设想战时的时候会发生什么样的状况，我们依据这个状况来编写我们演习的想定，然后依据这个想定我们来演练，演练完之后我们要找出解决的办法哈，然后最后要有一个检讨，这整个演习的逻辑是这样。那你现在说，这个作战的时候可能网络会不会断掉，这个我可以接受。那大家要演练，但是你要演练的是谁？你不是演练老百姓，你要演练你自己政府的官员，是你政府机关你要去演练。如果说降速的话，你们要怎么来面对，怎么来处理？你的应对的措施是什么？然后之后来讲的话，你最后你要有一个检讨报告，你告诉我们，如果说是降速的话，你先告诉我们你政府机关要怎么做。第二个，你告诉我们老百姓说，如果降速的话，我们老百姓要怎么样来面对这个情形？你不能出一个对我们扰民完之后，你也没教我们方法。说这个网络一旦断讯以后，我们要用什么因应的作为？所以我觉得这个演习平常讲真的是莫名其妙，一点意义都没有。第二个，但是我觉得反而是美军的这个印太司令帕帕罗的这些话，还有最近我们在台湾又看到很多的美语老师出现，不免让我们想到去年汉光演习的时候，那时候正逢台风来这个赖清德就算是台风来他官兵来讲的话，也不愿意停止演习去救灾。为什么？就是美军来打分数了，这个东西怎么可以停下来呢？美军万一打了分数不及格，不来帮我们怎么办？那是不是今年这个故事又重演？大家看一下这个逻辑我跟各位看，我们不要光看我们台湾，你现在看到这个美国跟日本在干什么，美国跟菲律宾在干什么，你就晓得为什么我们选在8月份要搞汉光演习。大家记不记得，在4月底5月初的时候，美国跟菲律宾在吕宋岛这个地方也就是巴士海峡这边搞美日菲的肩并肩军演，那次军演非常大，动用了包括美军自己的萨德系统，包括日本持兵部队也到这边来发射的所谓这个88对舰的导弹这个设计很明显的就是要封锁巴士海峡。然后完了以后，美国跟日本在干什么？在琉球宫古海峡这边也在搞这勇敢之盾的联合军演这个也是做实战的设计。然后完了，现在我们换我们台湾，你会不会觉得就美军来讲的话，他就是对你这几个地方整个第一岛链来做一个考核？从解放军如果要出第一岛链，很明显的北部是走宫古海峡，南部是走巴士海峡，我们台湾海峡在台湾本岛在这个2个海峡的中间，所以我们汉光演习选在这个时候，就是美日菲在这边先演完了以后，这个美日在琉球演完以后，现在换我们台湾来演习。那这次演习我相信也会很多的美语老师会到这边来给我们打分数，来给我们考核那当然，我觉得我们这次演习让我觉得是不是美军会不会来支援？我觉得这是已经写在我们这次汉光40号演习的这想定里面。大家去看一下这次演习的演练的科目里面，第一个叫反登陆作战我们大家都知道。敌人要抢滩登陆，我们要反登陆。反登陆作战之后的演习的科目是什么呢？纵深阵地战斗。纵深阵地战斗之后是什么？是持久作战。然后是什么？然后就没有然后了。然后就是持久了。也就是说，到最后我们可能这个要演练的把戏还是老把戏，就是这个城镇战，利用城镇来持久作战。持久作战的目的是什么呢？叫做顽抗待援，等美军来救援。那试问一下，如果说到时候美军没办法来救援，那我们自己台湾怎么办？对，我们的 Plan B 是什么呢？对啊，你不能说反登陆完以后，纵深完以后持久以后呢，持久以后就没有以后了。然后我们到底要干什么？这美军如果不来，我们台湾怎么办？对，这可能也是很多观众朋友的问号赖老师怎么看呢？帕帕罗说他不是要跟中国大陆对抗那既然不是要跟中国大陆对抗，你还有什么办法？他说我要用实力来吓阻中国大陆。那问题就在于你有这个实力吗？他现在弹药都不足了呢。对，您刚刚讲对了因为连美国的战略学家都说我们跟中国大陆根本打不起仗，而且打也打不赢，因为大陆只要消耗我们的弹药，消耗完了以后，那美国就任大陆打了。为什么？因为大陆现有的存货美国现有的存货也不多，然后一旦跟中国大陆交战，美国的弹药的使用量绝对不是跟伊朗的那个使用量，那是加倍，不知道加多少倍，那很快的就消耗光了，消耗光又制造不出来，而中国大陆可以源源不绝的制造出来，那你美国怎么跟大陆打？而中国大陆军舰的制造能力是美国人的200倍，美国自己的这种传统的战舰都做不出来，
而且速度也不够快，所以你等于是你的海军消耗完了以后，你没得打；空军消耗完以后没得打；弹药消耗完以后没得打，那不是任中国大陆随便打你了？那你最后只能够说，那我就使用核子弹了。那大陆也说，那我们也来使用核子弹。那如果说你不想用核子弹，那你就基本的态度就是说，那我不打了，可以吧？我这个地盘让给你，这个就是一个标准的一个可能会导演出来的一个结果。所以帕帕罗说，我们用实力来吓阻中国大陆，那我们就来看看他有没有实力来吓阻中国大陆。他在7月30号，也就是您看到这菲律宾要闹之后几天。菲律宾在南海是7月23号、24号在闹，那个时候就华盛顿号航母就到南海去了，所以菲律宾闹了以后，大陆就宣布说我要战备警巡。一宣布战备警巡以后，美国的华盛顿号的航母战斗群跑去哪里？就跑到越南的岘港，说我杜牧舰队到越南去了，就躲开那个演习区了。好，现在大陆宣布，我从8月3号，就是昨天，一直到8月8号进行实弹射击，那美国的航母就只能绕开那个区域了。那就代表什么？大陆用实力来吓阻你，而不是你用实力来吓阻中国大陆。这个态势摆得很明白，所以不要再说大话。你不是要把台湾海峡变成地狱之海吗？那怎么现在说我不要跟中国大陆对抗，我要用实力来吓阻你，然后又说我不允许你可以支配印太地区，你有这个能力来允许跟不允许吗？所以我觉得这个人讲话已经变成一个嘴巴喊喊，然后喊爽的，自己爽就好。这个就是我们所看到现在美国的亚太司令，因为他已经被限缩了，他现在不含印度洋了，他现在只有含太平洋叫亚洲太平洋。但问题就在于你没有这个本事了，帕帕罗没有了。认份一点，不过这样他也蛮像他长官川普啦，反正什么事情喊喊就好嘛，这个其他真正实力都是之后的事情。好，聂老师怎么看？好，我来讲一下，昨天下午刚好呢，我在家里带着我还非常小的小孩，突然一直响，我想说怎么了？我说等一下要地震，快点酒帮我保护一下。结果呢，一看不是老师你酒比生命重要，等一下要预警。告诉我们待会要预演，再过了一阵子，咣又响了。我想说，再看是不是就是那个刚刚传的要预警，真的是预演中的预演，警报中的警报。我跟刚才一样想的一样，莫名其妙。我就要讲一下台湾这个警报不能滥用。第一个，你小题大做，那你大题却小做，却不做。我们讲大题不做，我讲个例子2022年 Nancy Pelosi 8月2号来台湾，8月4号到7号72小时，我们的对岸用东风15打了6颗，大家还记得吗？请问有任何人手机响吗？还是那个时候之后才觉得应该要放警报？那时候如果真的它折2/3，台中、高雄全部被打到了，请问一下，我们有人预知没有？再来另外2次，刚才您这个主任有提到因为有提到这个乱发，2024年1月9号，在下午3点钟，突然呢发了一个警报，大家也很紧张，哇，飞弹要来了，对，哇，我们的咪手要过来，结果。不对，对岸早就发要用 satellite 是卫星发射卫星，这个东西根本这国防东西怎么可以这样错乱发呢？这是一个大问题啊！那我就是讲个小题就大做了，而大题不做，这一次又是一个小题大做。你我知道你想做认知战，告诉大家我们现在国防非常重要，我们将要全民国防这样子，要告诉大家预警再预警。我跟你讲你说我这次看了一些文章，有人说你乱花钱。好像有人说，打一个简讯要6块或几块，没有那么高，因为这有一个叫电信，我想电信传输业者他有费用有成本，他跟政府有签约，就电信业者这个契约里面呢，他可能发一次，如果是非属它叫做这个灾防告警的呢，是要钱的，大概是0.1块钱，不贵。但是大家知道台湾手机有多少吗？是台湾人口数的127倍。不，对不起1.27倍，就是127%，那总共3000只左右，2900万到3000万多只，你知道打去还是好几百万就算很便宜。当然有人出手说这是错误讯息，是不要钱，错，只有灾防告警才不要钱，是什么东西呢？不要钱是你是灾防告警、灾防救急的机构，当你有特别的系统特别问题，像COVID 一些真正的地震发生，你才有这个叫做它叫细胞广播。是已经发生或可能要发生的，不是这种乱发。所以我讲，第一个成本你是要花的，第二个滥用，第三个很重要，你扰民，这个扰民到人民到时候觉得你什么都发，
大家习以为常以后，这将来很重要的讯息，他就不觉得重要了。好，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大家这个政府一定要慎而为之啊。对，就像狼来了嘛，哈，讲久了之后啊，哦，真的狼来了之后啊，反而大家就像温水煮青蛙一样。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